一般人来到马来西亚的吉隆坡，也是一个非常多人的都市。你可以行下睇800年历史的街路巷，不过后背山係高甜甜的大樓哦，係全世界第二個嘅莫迪卡118。一般人去拜訪嘅新朋友呢，伊平常時做嘅係愛種沙皮通開嘅工作，不過聽講伊私底下係個溫暖凄美嘅人。向下嚟聽一個故事。今日做客萬兒來了，今日人歸難得好油腔多位來賓，我唔係講係矮油腔，也係乙油腔啊！吼，因為我哋人家地盤吼，也係馬來西亞非常有名嘅主播主持人葉建峰，歡迎建峰。哎，你好，玉榮哇！其實我剛才聽了，我大概聽得懂，可是就很遺憾說不出口。就是客家話可能不是對我來說真的是怎麼講？就是常常就是聽懂這個。你們的那個世界，可是就是有那種很遺憾，就是說不出口，表達不出那個情意，就有點尷尬。而且好像建峰是海陸豐那邊哈，可能跟我的剛好腔調也不太一樣。是，可是我聽得懂你叫我的名字哎，還有你說馬來西亞主播對嗎？你可以把那個很出名的刪掉就好。我真的聽得懂哎，真的躺在這。不過對俺的最主要係，就算你不會講客語，俺能愛訪問你哈，還是很榮幸，因為你喺馬來西亞非常。我就覺得，好像兩個主播在對談，是，我也很榮幸。我就說，還客家主播啊，真的很難得，就是用自己的方言來主持節目，或是來做主播的話，我真的覺得是很難得的一件事情。韓國人其實很少來馬來西亞啊，我也會發現，其實真的有很多很有趣的文化都會利用機會可以參考江峰。但是最重要是，我們要利用建峰的一些小物來認識一個主播。很可惜觀眾朋友看不到私底下的建峰，很可愛，是你在主播台上看不到的。應該是就是有俺的私底下工作人員去給他看到的哈。不過呢，可能對嗰度觀眾朋友唔了解這個主播他的故事哈，因為平常時看到就會很專業嘅一個形象。剛俺來錄馬上搶處理不俺來提供建峰帶來個小物，來跟他生一個故事。這個看起來就有一點歷史。真的，這個應該是我看到他那邊寫的是1998年。對，現在哇。哇，快要30年，30哦，快30年了，真的。這個就是，其實我覺得我把它帶來是因為，它是因為說我們在馬來西亞，我們有很多這種籍貫的那個會館啊，我們所謂的會館就是，它其實是讓這個鄉賢聚集，然後就是讓他們能夠就是做一些守護這些文化的東西。就太敢莫散黑的，不要散掉了啊！不要散掉。那我這個呢，是因為我們馬來西亞的這些會館哦，他們我從小到大都一直有那個榮幸哈，就是會有拿到一些所謂的獎勵金。那個獎勵金就是意思說你對，他獎學金可能數額比較大，獎勵金就是可能就是大概我們馬幣大概令吉的話，那時候好像是50塊、60塊，可是就是你學業成績不錯，會員子女就有資格去就是領取，就每年頒發一次，然後很特別就是拿了那個獎學金之後，大家要聚在一塊，要對着那個我們的祖先就是那個牌這樣子，就大家一起的要鞠躬，有一個意思，就告訴你說不要忘記自己。來自哪裡？所以你很少其實就知道客家人是客家人，而且這個我就好幾個會館，其實就好像惠州會館啊，或者是這個海陸會館，其實是馬來西亞唯一一間，就是海陸，我是海陸豐，對，我是廣東省陸豐縣，那就這個會館它就有常常有辦，那很多會館都有了。我們拿到那個獎勵金，我覺得重點不是在於它的金額有多少，它是對我們的一種認可。而且告訴我們說，你不要忘記哦，你還有這個鄉親父老在支持你，你的付出、你的努力，我們看見了。所以這個我覺得是一個很有意義。當時我們一直覺得說，他要一個成績的大概多少分以上才能夠拿到的，所以我就覺得從小學一年級、2年級、3年級開始，我就覺得常常要以這個為目標，就是我覺得他也在激勵我們那種上進、要考得好成績的那個心。沒有過有心呢，你也很有心，就是你都還一直留着。對，我就覺得，對啊，我還是擺着的，所以可是還是有一點灰塵，所以要媽今天帶來擺着，我就擺着在家裡面的。我覺得，對啊，這些紀念品其實這麼多年來都收了蠻多，可是我覺得有一些
他的那个价值就是在于他给予你的那个认可的那个力量，可能要告诉你说，哎，不要忘了你还是海陆丰人，不要忘了你还是你的祖籍是哪里。就是我们不管走到哪里，我想说，都要记得自己的初心是哪里。刚刚黑板 C 就过会偷数的哈，你小时候就是学霸那种？没有学霸啦，就还可以啦，还好。那你小时候志愿是要当主播吗？不是，我从小到大都是想当一名老师。老师？真的？对啊，我觉得，因为我觉得，你很适合是，很会讲的。真的。没有，因为我觉得老师是做分享，就是因为我一直在想，其实我想当老师呢，不是因为我，想要告诉别人我知道什么，而是我希望去点亮更多想知道什么的心，就是让不管是学生啊，或者是大家都好，大众都好，或者是电视观众都好，那或者是我们屏幕前的观众都好，那我想说最重要一点就是让大家能够得到一些知识，或者是满足大家一些想求知的那个心。即使因为我后来你知道，我小学的时候我的志愿是想当老师，中学我就想当大学讲师，大学的时候我是想当教授，真的没有变了。后来我真的全部都做了，我都当过了。我加入这个新闻界之前，我是在大学当讲师的，只是我只是欠还没有当教授而已，因为我还没有去考我的那个博士的，因为我的这个老师，我的这个 professor 已经叫我要去考。你在周欣赏哦？对，我还是。可是有的人就说，你转换跑道，我是30岁才转换跑道，才进入这个主播界。那很多人就说，那你现在是不是转换跑道就已经不再是当教师了？那我觉得没有哦，教育真正的本质是什么？就是我们在一些更多的一些接触，好像现在我常常不管是在以前在课室的讲台，到后来主播台，到后来做很多的一些分享，在现场做一些分享，我觉得他如果能够让点亮那个观众能够获得一些心底的共鸣的话，我觉得那也是教育的本质啊。我们大家都学到一些东西啊，从一些分享当中，所以我觉得好像今天能够跟易容人在一起。就是来做一些分享，可能我自己的一些小小的故事。那我想说，也在某种程度上也是让大家希望能够学到一些东西，得到一点点光和热就好了。原来佢是会欣赏，俺会讲，跟做主播就对你更简单了哈。不一样啊，以前是教一般的学生，现在是要教全马来西亚人上一堂课，就是告诉发生什么事情。我觉得也。本质上是一样，不过可能形式不一样。好，刚才嚟看天一號交紅主播帶來嘅看下伊嘅小物，係馬街。馬街，也係歌星耶。這個有意思啊！這個感覺也很有歷史是，你看這個以他的外表，感覺你是一個老公公了。是，他看起來受盡滄桑，有點好，有一點。其實他本來就受盡滄桑，其實我發現他說他是在哪裡，你知道這花盆啊。屋外的花盆啊，我不知道为什么它变肥料了吗？对，我觉得它是变成肥料，它是灌溉让我们成长，它灌溉了我成长的那段时光。怎么会在花盆？这个我也不知道怎么在花盆，可是它是我那个时候12岁，应该是1986年的时候，1986年我爸送我的一个礼物。我爸爸，对，1986我6年级，大概12岁嘛，1986年。所以你可以算我今年几岁了？51，不可以讲出来。可是我就觉得那个时候有意思，我爸爸那里送我的时候，所以我就一直带着啊。后来就不知道什么情况之下，就可能就遗失了。后来隔了很多年，我就在花盆里面找到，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找到，真的是机缘巧合。那找到我就一直留到现在。那找到你已经很大了吧？大概应该也应该10多17、18岁吧。到5、6年过后，我觉得应该是5、6年，也不应该，应该是差不多20啊，应该有，因为我都忘了，但是太久，可是我已经收到现在，我就一直把它收好。收好的原因很简单，因为我觉得当初我爸爸给我，这是我应该我也忘记，我爸可能是觉得说我拿了，我们马来西亚是12岁就可以拿到那个登记身份证，所以拿到时候我爸可能就告诉我说你拿了身份证，这样你要好好做人，好好珍惜时间。我觉得他意义应该是要我珍惜时间他就觉得说要懂得看时间这些。可是我觉得现在你叫我看这些手表，我觉得他可能已经现在不能用了，他不能再报时了。可是我想他记得了我跟我父亲的那一段时光，我觉得这个才是重点。所以我一直收着，就告诉我，可能我爸现在已经往生了，就是离世了，妈也不在了。那我想说，可能
当初因为我爸离世比较早，而且是骤然逝世，就是很快的情况下，所以可能他要的是希望好好珍惜时间吧，就是珍惜还来得及的时间，跟你妈妈或者跟你身边所爱的人。所以我讲，这个就可能是它的意义所在。因为对你来讲，12岁就收到这样子的手表，对，其实它很贵重哎。对于男人推吧，我会觉得，因为通常我们12岁可能还在戴玩具表啊。可是你已经是在对啊，我就觉得，其实那时候我就真的把它很当做是一个我觉得他那个时候的想法我忘了，可是我觉得他的心意啊，那个价值就是在于他的贵重在于我爸的那个心意。虽然现在有的人说你还收着干嘛，收那么多这个旧物，不是要断舍离那种吗？我的想法是断舍离的是执念呢，不是思念呢。对吗？思念是不能够断的，对家人那种过去的思念，我想，即使是旧物，可是有些东西是旧了、坏了不能丢，就像有些人走了你不能忘啊，我爸我怎么可以忘记？所以我就一直留着 OK 啊，反正我就觉得是这个可能是我们家的一种，也就是客家人，我觉得啦，我爸其实我家是一个。有点像联合国，我爸是客家人，我妈是福建人，我爷爷当然是客家人，可是我奶奶又是潮州人，所以我们其实是一个大熔炉这样子。可是对客家的这个一些理念还是蛮那个，像我爸其实客家人男人哦，一般都不太把爱表达出来的。我爸真的我没有听过他跟我说，我应该是没有听过他跟我说我爱你之类的。可是他就是默默的就是这样子付出。那我觉得也 OK 了。这个譬如講感覺觀眾朋友都感覺到有個主播佢會講金句連發哈，我哋聊一下個繼續來談江鳳主播嘅故事。而且我發現到那時候好像是你們是那個打的士是小黃是嗎？對，是黃色的，我記得現在還是嗎？我就沒有印象。現在多元就各種顏色。我記得那個時候是小黃，他們說你要做什麼小黃，我說什麼小黃，我以為是叫狗。接來做客歡迎來了，我哋今日個榮幸邀請到嘅係馬來西亞嘅主播主持人葉江鳳喺個頭都講到吼同爸爸嘅這種感情，然後個奇妙。我哋也還看到，我要從那個看起來最有歷史的開始講。這個真的也還蠻久的。因為個是那個簡報，這個就是94年嘞。對，這我爸還特地粘着那個東西。你看他寫的94年那一天的報紙，因為公布我參加那個比賽得獎。對，這個是什麼比賽？太妙了吧！就是我那時候是去台灣，你看他是遊台灣看華健聽華健，就是那個時候哈，就我們馬來西亞就是那個滾石唱片就辦了一個活動，就是讓就是買的就聽中華健的歌，你就可以有機會遊台灣。游大概是一個星期到1個星期多吧，我忘了多少天，大概蠻久的，很大，而且是對，而且是游整個寶島哦。我還記得我是一直走，還去小人國，一直在下台中。5位幸運兒 ，yes， 5位就很難得，我應該是那個。其中一個呢？是的，我應該是那個，他這個一堆裡面，他不小心倒了，剛好拿到，很幸運的那個。幾百就係你第100幾腿吧？第一次去台灣啊，對，那是第一次坐飛機。哦，就是去台灣。第一次坐飛機是很難忘。剛幾百第100幾腿吧？第一次去台灣，印象是什麼？哦，那時候就覺得哇，很特別，因為那時候有覺得台灣跟馬來西亞差別很大。差別很大，因為台灣都是，就是你看到就是全部都是華人、台灣人嘛。我們這邊就種族比較多，而且食物方面你就覺得啊，台灣的食物都跟我們這邊不太一樣。因為你從台北，可是它是每一個地方有不一樣的食物才厲害。就是台北，我們是環島，所以你一直下，你發現每個地方都不一樣。原來，可是我很記得是那個時候了，台灣的早餐是便當的。你記得嗎？那個有的，我們有那個蛋，我不知道再怎麼蛋，那個蔥的有加蔥的，但是那個還有。可是我記得是因為我們這邊的，你們台灣的賣的早餐都在店裡面，我們這邊比較習慣，很多是在路旁，對，攤子的，對，攤子。所以我那時候想說，哇，要吃個早餐還要特地去到店裡面，這個是很簡單的，就是可能有那個油條啊，就是賣那麼簡單的東西，還有店的，我們在想，哇，而且它很可愛，然後它在後巷也有，那是我特別有印象，而且我發現到。那時候好像是你們是那個打的士是小黃是嗎？對，是黃色的，我記得，現在還是嗎？我就沒有印象。現在多元就各種顏色。我記得那個時候是小黃，他們說你要做什麼小黃，我說什麼小黃，我以為是叫狗。
那个我很有印象，不过我觉得没有，我就觉得就有一点点那个感觉，就是第一次坐飞机到另外一个地方，那感觉是很不一样。哇，特别的惊讶。刚那边还有某种用的，哇，这个也是。这个哦，这个也很我都不好意思，这个几年了，这个是我妈的食谱哦，我妈。那我就觉得，原来我妈是一个，因为我妈本身，第一啦，我想说，就是她可能觉得她要做一个好的太太，可能她以前是看报纸吧，她就可能要想说，希望能够做好她本身的，就是作为一个太太，作为一个妈妈，所以她可能就觉得她看到一些什么夫妻知道如何做一个什么好家庭什么，她会捡起来，而且跟她食谱。其实我妈是从小到大都不会煮的，所以她可能她嫁到给我爸的时候，她觉得她有一个责任心啊，我觉得他学的其实他有一个责任心，就想说他要去学会去煮，所以他还有上烹饪班。你的成长过程感觉还充满一个很有爱的，感恩啊。那你的成长路程有什么大挫折过吗？你看又会读书哈，爸爸妈妈又对你安好，那你成长过程有挫折吗？我觉得可能印象中我应该没有太大的一些。不敢说是平步青云啊，不过至少是没有大风大浪，所以我是觉得说，也可能遇到一些风浪的时候，我就转个航线了。我觉得没有必要去硬碰硬嘛。有的时候你觉得这一条路是人走出来，你走哪一个，那边海都是，那海就是这么大，它不一定走这条航线啊。我的想法，即使是有大风浪的话，能够去用自己的方式去解决掉它，我觉得就好。其实对我来说，你现在问我，倒还没有什么想到说有什么样的一些挫折，我人生路上，不管是事业都好。不过我觉得，如果说到家人的话，我觉得有一点遗憾呐，就是你问我的话，不敢说是挫折，可是我觉得遗憾是，我爸没有什么机会，就是我爸去世之前，我觉得我没有什么能力去带给他最好的。所以这个是我觉得有一点点遗憾，就是因为那时候我刚刚工作不久，一转工什么之类的，我觉得他也一直告诉我说，好像举个例子，我知道我爸喜欢旅行，可是我们常说要旅行的时候，他就跟他下次啦，下次有机会的啦，他的下次就是来不及了，都没有机会了。所以我反而觉得说，所谓的真的要把握了。我们常常说来日方长嘛，可是这个无常可能比那个还来得更早，可是。也无所谓，我爸是离世之后，我反而觉得说来不及爸的就双倍给妈妈就好了，所以我妈就后来就一直带她有去出国。可是后期我妈也有失智，也比较有一点这些。我觉得如果你真的问我人生一些比较难过的时候，我觉得这个比较难熬了，因为失智真的有刚开始我也不是很能够适应啊，因为他那种失智就比较重复啊，说话会重复啊，可能脾气有一些。不一样啊，跟我以前的妈妈是不太一样，所以可是好像他一直重复，那他一直会问你东西，他问他好像你喝了一杯咖啡，他喝了，他会跟你讲说我很口渴，我还想再喝，那你跟他说不是才喝吗？没有啊，他就有这种我喝了吗？或者吃饭了吗？我们吃饱了吗？吃饱了吗？一直问，你就会很那个，好像他会问你志峰吃饱了吗？你跟他吃了，2分钟哦，志峰吃饱了吗？吃了。建峰吃饱了吗？哇，一直重复，你感觉是我那时候真的那段时期刚开始是真的蛮不好受，因为觉得你在外边工作你有压力了，对，回到家又是这种方式，可是他的那个重复，我觉得他爱重复，对我来说我觉得是重复爱，他只是倒转过来，因为他吃饱了没有？吃饱了没有？然后你问你不要再讲了啦，妈，我吃饱了。他再问的时候，他下一句就是我去煮给你吃哦，他都不会下。就是不会我们不允许他去煮了，忘记了，所以我是了，没有，就觉得说没有，我就觉得说反而是知道他那个爱就好了，会有很多感触，是，好，刚汉一通呢，刚红主播带大家去 no boy 姥姥啊，好，我们不要一直把它关在这里，没有，我是 OK 的，我只是觉得说。能够有机会，所以因为我妈是这关系，我觉得说能够留住那个记忆是好的。当然留着好的记忆就好了。所以我觉得是值得留的东西就把它留下吧。所以我现在常常会觉得说，在写一些回顾的东西，好像有一些照片我都把它拍下来。我担心有一天真的不见了那些东西，我至少还有照片可以留着。好像这个我觉得是能够留的东西就留了。
对，因为这很珍贵哎。对呀，我自己都不知道，原来我1994年的那个样子长这样。对啊，而且你看你现在，尤其是主播，你知道以后人家看到你的这些文物啊，你会觉得很珍贵。我觉得他可能是。我不认为它是怎么样的一些伟大的东西事迹，可是我觉得对我来说是非常珍贵的一个价值。好，刚刚人等下过多转来，俺们讲冯主播，但俺们去诺贝老老啊。因为我常会有时会在脸书啊，或者是一些社交媒体上会写一些自己心里的一些感触。后来他们就把它结集成一本书，这本书叫《天天向上》，然后就竟然多到可以出一本书。其实小时候，因为那时因为我住在马六甲，但有的时候如果是过年啊期间或什么，我爸爸妈妈就会带我来到磁场街这一带，就是鬼仔巷这一带来逛逛，来感受一下那个过年的气氛。因为毕竟这边是马来西亚，就是华人当初来到马来西亚时候下南洋来这边吉隆坡开埠的一个地方，就是开埠工程是叶亚来，其实也是客家人。然后我还记得就是来到这边，好像前面还有一些好像那个。罗汉果啊，什么那些那个冰水，那些都是小时候喝到大，现在都还在那边，可能换了下一代的人在经营。还有很多的一些老店，这些都是一代传一代，就是守护着他们传承下来的一些主业。我想这个才是我就可以从这边我们看到马来西亚华人其实都是靠着这个就是这个传承的信念一直在延续着，把这种的这个好的一些文化传承下去，希望就是留着主业。你们要它肉多了还是少？你要肉多还是肉少？喂，我不懂。这个肉包多少钱？165，165什么意思？价钱100。OK 呢？叫我们开，然后你这样开，这里你开呢？没问题，这样是没有问题。我真明 ，Yes。哦，你谁了？好。不懂是好像是毛山王哈，大哥。毛山王。哦，很美呀，它的漂亮。开得很美的。开得很美。一个。哇，现在我吃的就是马来西亚的果王榴莲。其实有一段时期呢，我们家几乎是完全不摘那榴莲，大概有几年的时间。为什么呢？因为我妈那时的血糖飙高，所以我们就为了避免她就是也想吃，所以我们全家都不吃。可是那时候我们就觉得说，没有榴莲也好。可是我想说，其实真正比较重要的是有妈妈在身边就好吧。你看现在其实我代表妈妈吃也很好啊。其实我们现在走在这条街上我想说，我们其实是踏着华裔先贤所留下的那些痕迹、那些脚步，就是希望我们更能够珍惜当初得来不易的这些成就了。所以我想说，也是让我不免有所感慨。可是我想说，感慨之余也要感恩先贤所留下的一切，我们要好好守护。毕竟是经历了那么久现在的这个吉隆坡和以前小时候的吉隆坡是不一样的。不管是在各种硬体设施啊，或者是这些建筑方面，都可能以前你没有看到这种摩天大楼，现在会看到这么多这么高。可是我想说，更重要一点就是那个人情味应该是要继续的保留着，尤其是好像我们华人在马来西亚所扎根是希望能够扎得越来越紧，越来越稳。毕竟这是我们先贤来到这边落地生根的地方，那我们也希望说，就在这边好好的开枝散叶，也把我们华族的这个文化呢，继续的源远流长的留下去。好多江凤主播在大家去到都眼的睇浏阳批点一片的鬼仔巷，也个能平常会用讲鬼仔巷平常怎么讲？你们会怎么？鬼仔巷。他们都是用广东话比较广东话，因为后期的就是吉隆坡很多人都是用广府话，就是粤语来交谈，所以就拐仔巷了，我就记得是。那主播你在当主播跟记者之前，你在马来西亚就很常哪里都有去过吗？比较少真的还比较少。就
可是后来因为我在大学嘛，大学就是一个象牙塔，你就只需要在那个大学里面，我在大学教书嘛，那你就只需要在大学里面那个象牙塔里面，那个生活还蛮单纯的。那后来就有机会转换这个跑道。你不但会搞嘛，该教什么？在大学我教工商管理，所以我也不是我不是科班出身哦，所以我是觉得很好笑，所以我的。所谓的这个旅途哈是不一样，因为我本身不是念新闻系或者是广播或者是什么，我是念工商管理，一直到硕士都是工商管理硕士。所以你念的时候其实就是打算行业白周行上要当老师的。是啊，我就觉得说，反正你教 marketing 就是教市场学的话，你可能市场营销你也是还是可以当。那你感觉已经实现你的愿望啦？怎么会30岁去？中文跑道，因为那个时候我其实是看到电视台，我现在任职的这电视台8度空间，它刚起播，它刚刚开台，他们就要请这个招聘。我是看报纸的哦，我是看到他有一个写着招聘的广告，那我就说他要招，他没有说主播，他是说电视的记者，电视台新闻记者。我觉得反正就当一个机会吧，我觉得就是试试也无妨嘛，反正我觉得也 OK。可是就试了这就刚好可能他们需要男主播，就刚好就录取了，而且整个过程非常非常快。我大概是2个星期之后，他就跟我说：“你来 mock run 啊，就是我们去试镜之后就直接要练习了。1月8号开台。”我说：“哇，我12月到1月，我才1个月的时间，就这样子就上了。”所以那个年代，我现在当主播就没有这条歌仔唱了哈。以前真的我那个年代还蛮容易，就是我很幸运了。然后我就开始了，就是这样子就。你刚刚在台湾搞书，其实是很稳定的工作啊。稳定的收入啊，那个契机是什么？就觉得说，反正有那个机会。其实我那时去试镜的时候，只是去对应征，是只想说看看到底是怎么样的环境，没有怎么能有机会进到电视台去看的嘛。那我就想说去看看。可是当得到那个机会的时候，我就必须要真的要斟酌了。为什么呢？因为像你刚才说的，你说大学真的是个大学讲师是个很稳定的收入，有稳定的工作。工资啊，前景各方面都很稳，而且它的圈子不复杂，你感觉就是那在大学里面。可是你一出来，这个是真正的所谓的外面的世界，而且更重点是我只是兼职哦，兼职是每报1次新闻是拿1次钱而已，所以你可以想我是没有任何的保障，你懂我意思吗？没有底薪的，没有的。所以那个时候所以所以是而且我是住的地方还蛮远的，就是要跨州。我们所谓跨州是跨区的县的，大概1个小时多的车程。那还要加你的车，不止那个汽油那个车油的那个钱，还要包括你的那个给那个toll叫什么？就是我们要过路费，也要钱。所以我一次是几乎只是为了热爱而做。真的。刚刚你你是新闻小白哈，那个 marketing 要某你一开始去，你有受到什么冲击吗？就是我才发现呢，我们新闻有那个读稿机的提词器的，还好。可是那个年代的提词器不像现在那么先进，我是一边推那个手稿一边看的，所以很压力。如果我觉得是有压力的，而且大概20多年前真的是不一样，跟现在的日新月异哈，就完全是变了很多。那个年代是很多东西都是用比较手工的感觉，所以冲击来说，我觉得最重要就是不要犯错就是学到一个我最记得是，有的时候你知道哈，新闻因为是现场直播，就像我们人生一样，你没有机会重来，可是你要怎么去当下去应付那些突发情况，这个就像我们人生一样，很多突发的，所以我觉得，我记得哈，那个时候头条新闻我们不是有那个首要新闻头条的嘛，刚好读错。因为我真的是他们写错，有时你知道手忙脚乱的时候写错，那我是跟着读嘛，一读错的时候我就想怎么办？读错了，你知道那个感觉很不好。可是我告诉我自己，不要因为你前面3秒头条是第3秒，然后前面3秒的出错而影响一个这个错误而影响你后来的全力以赴。你还是后面还有半小时1小时要念，你不能够因为前面那个让你兵败如山倒，就感觉好像为什么会读错，为什么读，真的是丢掉吧，忘了，反正过后才来就把后面的做好。所以这个我觉得跟我们遇到生活也是一样，你不能够因为一个小小的挫折就怎么办，你就固步自封啊，你就在那边是吧，就是坐以待毙啊，你还是要走
不要让一个遗憾制造另外一个遗憾所以好像新闻就是不要一个错，因为新闻真的是很容易出错的。有的时候不是你出错有的时候你看不清楚，有的时候他写错或者太快。所以我觉得最重要是你收拾心情，马上又把其他的做好，反正不要一个错一直错，那大家就这个主播怎么这样的？为什么一直错？所以你反正是要及时的去把自己就是调整过来。而且今天主播没有带到一个小物，就是那个心灵小语的对，你有一个？对，没有。我其实之前等下不懂多少年前，我忘记几百年前，没有几百年，不懂多少年前有出过一本书，那个是为了慈善而出，叫《天天向上》。其实那本书其实。我其实那本书我现在自己也没有了，我也没有那个感恩是那个时候卖的还不错，然后全部捐款都是捐出去给一个叫做希望阅读计划的，就是让一些学校能够买书本来读，他的那个善款。然后呢，那本书我其实是因为我常会有时会在脸书或者是一些社交媒体上会写一些自己心里的一些感触。后来他们就把它结集成一本书，这本书叫天天向上，然后就竟然多到可以出一本书，每晚一个嘞，喂，365天他们就把它那个很可爱的那个出版社是把它天天向上，就是365则，有图有文，它文很短，可是我觉得这些就是像我在脸书或者是社交媒体上，那个时候脸书很流行嘛，或者是现在是 Instagram 这些，我发现到。很多时候你所记录的东西，你其实只是做一个备忘，给自己一个备忘，或者是给自己的一些鼓励。因为那个时候开始，其实我妈开始失智，有一点真的是很压力。我每晚上10点会放，因为我妈睡了，我觉得我世界是我的了，我就可以开始做我的东西。你没有想到，你所写的只言片语会撑起了她的一整天。她可能真有感触。我后来出那本书的时候因为他那书是这样子，这个是。策划概念是出版社的他们的想法，他就每一个月份之后有一面是给你写感言。后来我收到有一位读者，他真的是写满感言的，他寄回给我，他说这个是我每一个看了的时候，我给你告诉你我走过的什么路。他只是跟你分享说他怎么熬过来，所以我觉得我也很感动我觉得哇，这个就是所谓的。怎么讲？就是原来你没有发现到生命可以影响一个生命。他可能他真的你没有想到我的本意也不是要去帮人，我只告诉我自己我能够做些什么。可是你没有想到，真的他竟然能够就是一个善的循环。对那个一个循环。可是他们常会说谢谢谢谢女主播什么，我会告诉他们说其实你读的是别人的字可是你立的是自己的志你立志是你立自己你谢谢我。你要谢谢你自己因为是你不放弃我报新闻会很习惯，就是我有一个结尾的语的，我会说祝你有一个我是一件风，祝你有一个愉快的夜晚，或者是祝你晚安，或者祝你什么什么。我会告诉他们说，那个祝是我祝福你，可是帮助的助是你帮助你自己，我不能够帮助你，我只能够祝福你那你能够如何去帮助你自己，那靠你了。所以如果你能够成功熬过一段难熬的岁月，你除了谢谢，可能有一个人就是所谓的引路人带你或什么，可是你不要忘记最该谢的是谁？你自己因为你不放弃就是应该谢那个你不自暴自弃的自己。所以我常告诉你要多一些肯定自己。因为我在一直写这种文章，收到一个邮件，他是寄来我电视台的那个信箱，然后他就写了一封很长的信。因为它是有英文的，我特别印象特别深刻。我说哇，还有我英文那个时候没有这种 ChatGPT， 我要打英文信回他，有压力的，就打了一封信。他告诉我，他第一句就说：“你也许不认识我，可是我想我也不认识你，可是我听我妈妈说你是在30岁的时候转换跑道。那我想告诉他，现在在英国，他说我现在念着法律系，可是我想念的是新闻，或者是我忘了是新闻还是广播系。那我想说，现在我不想念法律，因为我没有兴趣，我想去转换这个。”科目，我妈说你写信给他，她说她认识主播，她说叶剑锋他就是这样的一个30多岁的时候才来转，他就写了一封长信。那我当下我记得我回了他，那回了我只告诉他一句，我说你不喜欢法律可是法律很爱你你怎么可以不喜欢他？你还读到最后1年，你18什么？你一定是有本事嘛？你不喜欢，可是有办法。我说读完，反正读完那1年过后你再转，没有，你为什么要浪费嘛？可能他们当下是。当局者迷他们没有想到这些。我说读完你再拿一个 double degree 双文凭就好了，你再拿。结果我也忘了，这是真的很久。过后大概一年吧，应该是我们就去槟城，
我们的电视台去槟城办一些活动，那我就有一位妈妈，我知道是大概是大妈级啦，就是比较大姐这样子，她就交一个东西给我，就是一个花和一张卡，我也问谢谢你是。后来我再回到酒店我看的时候，她写的，她第一句也是这样子，也许不认识我，可是我想告诉你，谢谢你让我的女儿我当时在想我不能1年前还是多少年前，她说我的女儿现在在英国。就是做着就是叫什么实习法律，可是他现在在念着另外一个说，谢谢你当时给了他一点光。哇，我那时我只是觉得你没有想到，你只是回一封信。我对那特别印象深刻，就是因为他很用英文，那我要打英文回他信。可是我想说，原来你只是一句话，或者一个鼓励，或一个开导，你真的是让那个人他得到了那个不能说当头棒喝，我反而觉得说你让他开窍，他领悟了一些东西，所以不要忽略不要忘记自己。其实你每做的一个事情，你也许觉得是微不足道，可是可能就是别人生命中一个很大件的一个很大样的一个事情，一个很有意义的事情。所以所以我觉得还是就写，只是觉得像刚才我说的，你没有想到你自己所想的一些东西，一个想法，一个备忘，或者做一个生活记录，竟然成为照亮别人方向的一道光。对，我觉得。每一段我们都有金句结尾，都欢迎我哋人如果像江宏主播同人分享，伊感觉有特别意义嘅料理，给他都做了。有人告诉我说，为什么我们客家人说话比较声量比较大，会吗？你有听过吗？有。好，以前都黑都闪风啊。是啊，我们是对着山来唱的，你知道吗？如果你去到槟城那个巴里普拉，我们有一个山，他们人就是这样子喊的。现在做客慢言来了，我哋今日來賓係主播主持人葉江峰先生。葉嘅部分呢，都係愛說來賓帶來感覺有特別意義嘅料理。我哋見到因為夢上來太豪華了，葉嘅係拄好係葉嘅店的招牌，他們的招牌這個擂茶。係啊，擂茶其實台灣只有吃甜的。我没有吃过甜的，真的，我们咸的。我第一次来马來西亞吃到咸的，驚為天人，很好吃。是，我下次要試一試，會不會讓我驚為天人甜的？我沒有吃過了。但是建峰主播，你會偷擂茶，是因為小時候就吃嗎？是，當然沒有這麼豪華了。這個就很漂亮，它的那個，它的你看它擺盤都很漂亮。我小時候為什麼會吃擂茶？是因為我奶奶，我的祖母，她會做。但祖母是潮州人，對啊，潮州。可是因為她嫁了一個客家人，所以她就會弄那個。我還記得我們有那個米香哈。就是放在上，這個它沒有放米香，不過是放就是飯了，就是米粒。就是像這個散掉的，對，就是這個，然後撒上去，然後你就浮起來。然後我覺得它就是那個磨的過程，我還記得它不是有那個芝麻粉啊，什麼花生粉，其實蠻有意思。還有那個薄荷葉，我還記得我還有幫是那個用那個石臼，那個叫什麼？那個，我還記得我有幫我婆婆做過的，因為她講來建峰來幫我磨的要吃啊。其實我以前坦白說了。覺得不是很好吃，因為輕輕的感覺，你懂嗎？就輕輕的又苦苦，有一點苦苦，沒有什麼味道，就覺得咦，為什麼要吃？可是我很記得，我婆婆以前就是我奶奶每次都講這句的，她就這樣說，這個吃得好去油，因為茶葉嘛，有那個茶嘛，就是她覺得是茶的那種清的，去油清腸胃，可以啦，就還是吃。可是現在反而就你吃遍了。很多的所謂的很多美食，你反而更懷念，那個以前的那種，就是有機會吃到對客家擂茶的那感覺，就是那種苦中帶暖的。我覺得想的可能是人在做了，因為我是婆婆做的嘛，我奶奶一直在忙着。那除了飯，像剛剛講到的，你們的料也是這些嗎？就由自己喜歡吧，這一定有這個菜啊，這些我覺得都有，這個豆啊、菜豆什麼都會有，然後花生，有的人是把花生弄得很細。那有像這邊它是一粒粒給你看到，還有豆乾或者什麼都有，就差不多是這樣，可是也不一定，就看個人。可能有的人他覺得他喜歡的是菜為主，有的還會放蝦米也有的應該是肉，應該是我沒有吃，我們家以前是全素的，我記得就是全部都是素的，那就覺得可能那個時候家也不是很有錢，就我們覺得有這樣子就很 OK。那這個就是擂茶，現在我們馬來西亞還有
都可以啊。有的人是你喜欢辣，吃是自己开心就好。你照你的话是可以倒。你们家是这样吗？你们家是这样倒下去吗？我家很少放这个菜，我菜放旁边，我反而是那个米香放在上面，这样子喝的。哦，直接喝。是。可以，你可以啊，你可以就。所以这要直接喝？不用啦，随便啦。我觉得吃最重要就是自己开心就好了。没有，我不用 table manners 的。好喝吗？要跟。咸咸的对呀，你们那边是这边就甜吗？没有，这边好像是就是抹茶味，然后甜好像是反豆腐那个花生粉。哦，我们这没有，你可以去倒下去啊，你可以。好，我要加下去。可以。咦，看起来真的很豪华。是啊，它下面是那个你可以，这个就是你知道什么薄荷啊，一堆那种不是什么超多批对，什么香菜什么，我也不知道。其实我不太懂它材料是什么。我以前那个年代我知道我奶奶煮什么我就吃什么，她有的时候会加这个，有的不加，有的时候有那个虾米，有时没有虾米，不过一般都是素的，我就很有印象。你看这个它感觉就是你看有一点水水的嘛，对吗？我以前还把它倒在这边，就是那个碗那个汤很大，我倒下去，然后又放上面还有一层那个米香，顾做主播，你的生活中的客家其实不少，是不是？除了其实语言比较没有讲以外，你生活中其实那个客家是多的吗？还是其实还好？我觉得可能在饮食上我们就会有，好像你看现在我们桌面上还有这些，好像这个米肠啊这些，我们马来西亚的这个客家人的文化其实就是是咸的不一样的就等于是饭样子来吃的。所以我觉得这方面的我们在文化保留上还做的还蛮齐全，因为毕竟有一些乡团或者是一些籍贯的会馆在一直努力的去推广，就是希望让更多年轻一辈的人，就是希望他们能够懂。好像我们常会办一些活动啊，都是好像举个例子，客家人不是有那个补天川啊？你们有吧？补天川就是要吃那个酿豆腐那种东西的，就是补天。我不知道有的人是吃年糕黏的那种，就是你们是吃酿豆腐吗？酿豆腐，我们台湾没有，台湾是吃什么？台湾唱山歌啊，新竹有竹东，他们天川日会办山歌比赛，哇，很办了60几年吧。然后吃反而没有太特别。那一天的吃没有太特别，但反而是竹中的山歌比赛，那很有意思啊。我们这边就是一般上客人都会有一个那个吃那个酿豆腐，那天就觉得说补那个天窗，或者是年糕，都会就是年糕黏的嘛，会觉得说有炸那个蛋啊什么。我们家是酿豆腐。所以就哇，山歌啊，下次我要试一下，很有意思哦，山歌。有人告诉我说，为什么我们客家人说话比较声量比较大，会吗？你有听过吗？有。好，以前都黑都闪红啊。是啊，对演啊，我们是对着山来唱的，你知道吗？如果你去到槟城那个巴里普拉，我们有一个山，他们人就是这样子喊的。就是以前呐，就是喊，所以我觉得也是客家一个豪迈的那个性啊，所以。不过我觉得有一点，客家人在我家我可以看到，就是客家女人是特别厉害。我觉得你也觉得吗？我真的觉得我家的我姐好像我姐，我就觉得哇，她是很强的。所谓的强是很坚强的那种人，可能个性很坚韧的。是我妈、我奶奶，其实我都觉得他们虽然不是客家人，可是在这个环境下，我都觉得是真的很厉害，就可以撑起一个家或者一片天。那反正马来西亚有一个特色，其实在台湾，大是不会讲话。如果你不会说客语，其实你离客家会非常远。不会讲话啊，大家就会感觉哎没行你。可是我觉得马来西亚不是因为像主播不会讲话，可是你生活还是跟客家很有关联。毕竟是自己啊，毕竟我觉得自己的文化，你还是我其实一直告诉自己。我就最遗憾就是我的客家，我不会说客家，因为我从小都没有说过客家话，我家人也没有说过客家话，我都没有听，我几乎没有听过我爸说海陆丰话，很少。连爸爸都对，我爸跟我的，因为我爷爷去世的很早，所以我也没有印象他们讲什么话。可是我爸从来没有跟我们说过客家话。那我爸跟他的就是我奶奶，她说的是河洛，河洛是其实有一点。就不像客家，又有点像福建，又潮州，我都不知道什么，有一点特别的。他说的话有一点特别，那我就觉得说，
这是我的遗憾。但我常常说，有的时候好像以前就好像一些我们的乡亲跟我讲客家话的时候，我真的听得懂，我尝试，我是很用心的去，只能用我这个倾听来去守住这个我不能够开出口的情谊，我讲不出啊，对吗？我不能够讲，可是我想说，因为毕竟一段方言的消失哈，其实真的会让一段文化淡去的，所以还是需要有。像我就觉得说，好像你们在做的就是用这个客家话，因为毕竟台湾也不是用客家话为主，可是很多客家人，所以还是有这个影响力的，而且你也在就是播下那个种子，就让可能年轻一辈的人还懂得说，还懂得听，还懂得用，还懂得看那个节目，用比较摩登现代的方式。我觉得大家都在努力的去保有这个客家的语言是文化的一个很重要的一部分，能够有的话就是最好。真的不要让它，因为要不然的话，你如果这个语言这边是失去的话，你情感会越来越淡的。我觉得。因为台湾都会读多安的情形，可是我看到马来西亚你们的会馆，其实那个凝聚力还是很够。那胸口能够到客家的长辈会很羡慕，因为其实，在尤其台湾的都市会馆，其实也没有年轻人了。越来越没有，所以我觉得，你们的凝聚力还是很够。就算你看你不会讲哈，可是你从国小就还是一直会回去那个会馆。是，而且我最有印象就是他会叫你拜那个祖先牌的，我很有印象，因为他会说一鞠躬，我就大家就是谢谢，就是祖师爷啊或者祖先，让你有这个机会之类。我觉得可能就是那个种子就在那边播下的，所以反而就。即使我们不活跃在会馆，我们可能像我这一代中年的或者年轻的，可是因为你一直从小就给他们一些机会去接触会馆里面的东西，就是所谓的还会办很多活动，如果中秋节可能就办灯笼比赛啊，什么元宵有猜灯谜啊，都会有，或者是一些很特别的。那我本来觉得让年轻一辈有机会去接触自己的祖籍的文化，我觉得也是何乐不为呢？真的很应该能够做到的，我觉得就。所以我常常告诉年轻一辈，我说不要忘记你的根就好，因为人你可以好像我们其实以前就是马来西亚的华人，我们的先贤他们是南下南洋，可是他们来到这边，他们落地生根之后，你还是不要忘记自己的根就好了。这个把它留着是我们的当务之急啊，就是能够做的。你刚刚没黑影 V 主播，你一直很有这个意识，就会自己的根不要忘记。所以我们在你百忙当中，我们还有机会访问到你。我觉得是因为你这个想法。所以其实我跟你说很好笑，我本来我很怕接受这个访问，因为我说糟糕，我要用客家话，不可能在1个星期之内学会我的客家话了。我说我没有那么聪明。后来知道说，原来是我们还是可以用就是我们这个能够交谈的语言。那我想说用华语的话 ，OK 啦。可是我还是鼓励所有的朋友，就说如果是客家人的话，能够学自己的语言是很应该。我现在也是慢慢的去用很去听，然后慢慢的去学。当然能够听好过不会听啊。当然客家有很多种啊，就是很多的那个不同的支线什么。那我想说大致上都差不多一样。不过我的课真的很特别，我的海陆风真的很不一样。我真的觉得你不觉得很不一样吗？我的海陆风呢？有，我刚开始听，在台湾也有海陆风来的，他们的我们说海陆腔，我一开始听不懂哦，我听了半年才听懂。你吃饭你叫什么？我们是吃饭，海陆是不是吃胖啊？我是胖，不一样。我知道我们的比较粗的，它的音比较不一样，不会比较粗嘛，就是比较雄壮，不一样的，不一样的。所以，可是我觉得也好啦，这就是每一种语言的美啊。那你如果听得懂的话，你就能够欣赏那个美；你听不懂的话，你就发掘它的美就好了。今天非常感谢各位永恒可以有唱到江峰主播，谢谢。也是拜你之赐，我可以第2次吃到咸的嘞。是啊，下次带你去我的家乡的是很多，我们那边我们马来西亚很多，其实在那个哪里啊？